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李。现在天气气温越来越高，监控室里面的气温居高不下，去检查一下是什么问题。昨天显示了一个什么代码，现在到监控室了，去查一下。好，到监控室了，空调开的是26度，现在用遥控器检测一下室内温度。显示了故障代码 LC01。看一下室内环温，室内环温有30度。出风口的温度16.5，制冷效果还是可以的啊。室外温度到了57度，室外温度有点高。这个是室外的环温，广温有点高。排气温度到了100度。58度，室外的冷凝器温度有58度，这个温度是偏高的。等下去检查一下室外机的冷凝器，看是不是脏堵了。这个空调应该是装了2-3年，一直在监控室里面用，估计没有人清理保养过。室外环温31度。去检查室外机的问题，到址报 LC01。空调就装在监控室的背后，就是这台室外机，装的是美的的空调。看一下地上滴的冷凝水，制冷正常。从侧面看一下冷凝器有没有问题，好像有点脏堵。这个外机装的太高了，够不着。等会儿用叉车顶上去检查一下，开叉车去清理一下那个外机。叉车开到了这个外机空调的这个位置，现在去找个师傅帮我顶上去，一把刷子，一个遥控器，应该就可以解决问题。多了。在这个位置就行了，可以还往后面退一点。我在这边刷，还可以往前面来一点。好，可以了。怪不得内机报冷凝器高温保护，看没有？这个灰尘全部堵死了，散热不良。先把它刷一刷，这么厚的灰尘，刷完了之后，再到内机用遥控器检测一下，看一下它的温度下降了没有。全部都是这个杨树上面的一个棉絮吸在上面的。
棉絮加灰尘。后面也完全堵死了。空调的参数，各项参数正不正常，进到这个工程模式里面就可以检测得出来。一把刷子把冷凝器上面的灰尘全部刷干净了。现在到监控室去看一下，空调里面显示的冷凝器温度有多少度了。原来没刷之前是58度，现在下去看一下。外机冷凝器的制片全部清理好了，没有清理之前，上面温度显示是58度，故障代码显示 LC01。现在检查一下。进入工厂模式的方式，原来拍个视频，可以看我原来的视频。原来显示 LC01 高温限频，现在跳出来一个代码 LC05， 查一下。环温，室内环温33，室内管温14.5，原来是15.5。室外冷凝器温度38度，原来是58，清理之后降到了38。室外环温36.6度，现在显示 LC05 故障代码 ，LC05 好像是电压异常，查一下空调里面的电压是多少。这项就显示的是电压，空调显示170伏，这个空调的供电电压有问题。空调显示170伏，把这个空气开关盒拆开了，现在用万用表量一下，看一下电压是不是不正常。这个是公道空调的，看一下万用表176伏，电压有问题。它这个线路放的比较软，电压不够，现在要重新放一路线下来，把空调电压恢复正常。空调的供电电压不足，170多伏，显示 LC05。现在把空调重新放一路供电线路过来，把电压搞得恢复正常。把空调重新放了一组供电线过来了，空调顶上加了一个空气开关。现在检查一下空调报不报故障代码了。原来进来的时候就显示 LC01 修好了，又显示 LC05， 电压异常，电压限频。现在进来之后就没有报故障代码了。看一下电压到了多少了，原来电压是170伏，现在看一下电压是多少，220了。电源改了之后，电压就恢复正常，空调就没有再显示故障代码了。